接下来陆战乐队将加入一队的行列，实施联合超演。感谢高雄市议会，还有我们所有的市民朋友对市政府很多的支持鼓励，让我们的市府团队能够在大家的鞭策监督之下，能够不负市民所望，能够得到很多的好的成绩。我们新的一年的开始，市府团队一定要更加的努力，我们来实现高雄的愿景。我们一定要努力让高雄能够翻转成功。那今天是我担任高雄市长以来到今天是第11个年头，11年，让我跟所有的市府团队跟高雄成为生命共同体。我们跟高雄一步一步的向前努力迈进，也一起经历过各种不同的灾难灾变，还有很多艰巨的挑战。我们市府团队会尽心为高雄再努力，也希望市民朋友跟我们在一起。高雄需要高雄所有的乡亲的支持，高雄需要大家一起，我们有责任让高雄更美好，高雄更美丽。那我想这11年来，高雄我们非常努力的建设，尤其是在县市合并以后，幅员增加了18倍，原来是152平方公里，现在的大高雄2946平方公里，增加了18倍。城乡之间的差距，让我们在施政上面临很多的困难挑战，但是我们非常努力，强化各区的特色，平衡城乡之间的发展，我们要。